声是鸡声。当鸡的歌啦。对，因为我们家本身自己有公庙，那时候就很奇怪，为什么还帮他脱上衣在正面桌前面要办事情这样？所以你办事也是要脱上衣。办事。我才想说，我有一些事情哦，刚想到公庙去问。是什么感觉？他其实就有点像喝醉酒断片。像我常常也这样断片断片，但是真的喝醉。会，你也是腔调。今天晚上10点，请打跟班。